这只狗看上去有点眼熟啊，侦测，你从哪里弄的？你才是狗呢，这是我哥哥。守约。本来今天我和哥哥上山去打猎。哥，这是个什么鸟？这好像是只鸡吧？弟弟正是长身体的时候，今天刚好做到小野鸡炖蘑菇，给弟弟补充营养。哥，要不我来？你坐那里别动，看哥哥的。哥，然后哥哥就变成现在这样了。哈哈哈，你说的这只鸟不会是云中君吧？你们刚刚说峡谷里的魔种变异后体型变大。是啊。不好，快去峡谷看看封印还在不在。玄策。我刚刚摸了手约，一会儿不会也变成这样吧？你又没有魔种血统，不过为大家的安全考虑，你还是先待在这里吧。鲁班，我们走。犹豫什么？一颗棋子而已。是啊，棋子而已。问题不大，你也是傻不傻？在牛魔面前变身，不是找撞吗？野怪还没对封印做什么，你们自己倒先戳个窟窿。给，喝了药到病除。你丫的玄策肯定是在趁机报复啊！本天才沉鱼落雁，闭月羞花，花容月貌，貌似潘安的脸，快给我下去！能确定封印的破坏是意外吗？您是怀疑？我们到的时候，李信刚控制住牛魔和峡谷里剩的几只魔种，点去看过伤口，也没有提出什么异议。但愿如此吧。那现在我们要怎么办？越来越多英雄变成魔种形态了。目前来看，受到影响的还只是拥有魔种血统的英雄，但我们不知道其他人受到攻击后会怎样，所以现在的首要任务就是把异变的峡谷魔种控制住，以免引起不必要的恐慌。一会儿呢，要带星之队去吧。这件事说到底还是我惹出来的，我也一起去。我也一起。鲁班7号不能去。